开车我们是业余的，搞笑我们是认真的，我们是一言不合就开车的 Amazing JJ。车界有一个非常流行的一句话，那就是 Once you go 皮卡 you will never come back。谁说的？我说的。但是其实真的是这样子，因为开过皮卡的很多司机，他们都跟我们反映说，开完皮卡之后，真的觉得其他的车都是浮云，因为皮卡又舒适又耐造，能越野能拉货。特别完美的一台车呢。总而言之呢，它就是又大又抗造，又壮又耐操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试驾我们频道的第一台纯电卡车——福特 F150 Lightning。今天的这款 Lariat， 它扭矩为1050牛米，马力为580，具有1吨的承载力和5吨的牵引力。那目前市面上呢，只有3台纯电的卡车，一台是 Rivian， 还有一台是 Cybertruck。再后来呢，就是这台 F150了。对，车主呢是于2021年10月份订了这台车，然后他提到车的时候是上个月，也就是2022年的12月。哇，那他足足等了14个月，但是也比 Cybertruck 强了。那福特的电皮卡呢 ，Lightning 总共是有4款的，区别于它们不同的内饰啊、价格啊、动力、续航里程以及退税等等。那我们今天的试驾这款皮卡呢，就是它的 Lariat。它是仅次于 Platinum， 是4款车里第2档高级的车，并且呢，它有选配大电池。那杂七杂八选装加起来，这个车最后的出厂价是88609。福特 F150 纯电版在外形上和纯油版没有什么太大区别，唯一的区别可能就是这个一片式的封闭前脸，它从油车的进气格栅改成了一片式的面罩，它的灯也是换成了一个连体头灯，其实在晚上看的话肯定会很漂亮，但是现在呢，白天的时候看感觉有点 cheap， 它的灯好像是塑料做的那种感觉，有那么一点点像那个白炽灯管，有没有？如果不看它的材质，它的设计我觉得还是挺漂亮的。它的充电插头在车头的左边，但是我觉得有点奇怪，因为我看到旁边还有一个充电插头，我们去看一下那个到底是干什么用的。看，这里是不是又有一个？所以它是分快充跟慢充吗？原来它是一个假的，它是为了对称美观，然后做了一个假的放在这边。你以为像 Porsche 一样？哎呀，除了刚刚说到的，还有它的一个非常醒目的蓝色边边的 Lightning 的标志在它的后面，所以呢，能够让大家一眼就看出来它是一台电车。那我们就优雅的去第2排空间感受一下。哇，它到处都有扶手哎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。感受就是1个字大，2个字很大，3个字非常大。坐到这儿感觉就是没有什么能触碰到我，就是特别的自由。你可以看到我腿都可以伸直，而且它又是电车嘛，所以它这里也没有鼓起，所以这后面简直就是如履平地，这样走起来。哎，你可以在后面打滚儿啊！对啊，我可以哇，夸过来就翻过来。然后呢，如果你坐在后面有需要充电的东西，它这儿还有就是它的电源接口，哎，就打开了。这是 USB， 这个是电源插座，都在这里。我的感受就是它完完全全后面可以坐3个人，它后面有3个座，它就可以坐3个人，不像有的 sedan 后面有3个座，结果只能坐2个人。而且这个3个人呢，还不是像特斯拉那种坐小孩的，它是可以坐一个成年人 ，fully grown 成年人。它的存储空间真的是非常多，反正我就不多说了，就是正常 F150 福特的所有功能它都有。放不下来呀！哎呀！它的前盖呢也是用遥控器可以电动打开的。哇，它前盖的那个储藏空间是非常非常大的，我觉得都可以放到2个那种备机的那种小行李箱。这里还有一个隐藏的小空间，可以放一些钱包啊、手机啊、电脑啊什么的，非常大。而且我听小 J 说，电车的 Frunk 最好的好处就是点外卖放到里面之后，车里是没有任何菜的味道的。这一点很好。Front 右侧还有4个插座，2个 USB 插头，一个3.0，一个2.0，非常的人性化。反正插座到处都是，而且这里还有一个挂钩，孩子们，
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挂钩非常多啊，它一共有4个挂钩，完了每一个都可以按出来挂，然后再按回去。关呢也是可以电动的。哇，太智能了，这要坏了可咋办？我迫不及待的想上去看看它的载货空间有多大，而且它是电动的哦。哇，好酷！而且你知道吗？这里还有个隐藏按钮，就是这个小方块。这是干什么用的啊 See， 哇哦，我就可以优雅的上去，小心！不用来回翻转，不用跳就进来了。来，我现在感受一下，它到底有多长？啊，它比我的腿还要长！啊，它的宽度呢，差不多是1.7米左右，长度呢，好像也是1.7米左右。然后这里还有3个电源，上面这个呢，它是240伏的大电源，就是可能你家停电了，你可以把电接到这儿来。然后下面2个呢，就是120伏正常的电源，然后总共是有4个，它就是一个大电池，给你源源不断的能量。哎呀，来，把这样下来，哎呦，哎。皮卡嘛，它的中控台其实空间还是挺大的，前面呢是有可以给手机充电的，还有一个小小的空间，中间这里是有一个大大的，这样子打开，下面是很大的一个存储空间，这么大？对，超大，而且很深，而且很好哎，它给你配这种小隔板。最 surprise 我的呢，是我现在知道它为什么要把锅杆收起来了，是因为这个是可以这样打开的。它就成了个小桌子，我们可以在这打牌、斗地主、吃饭。所以如果你出去旅游的话，休息这个空间是非常实用的。对呀，那我最喜欢的其实是里面它这个把手，然后这样抠着开门特别的方便，不会伤到我的指甲。Pro Power on Board 这个功能特别有趣，整辆车可以当成一个超大的充电宝使用。120伏的插座可以给任何中型电器，比如说电脑、微波炉进行供电。打开 Info， 你就能知道整台车插座都在哪个位置了。Intelligent Backup Power 是在家里没电的时候，这台车还能给家里供电。9.6千瓦后备电源可以在电池充满电的情况下为家庭提供全部电力，时间可长达3天呢。安全性方面，福特 Co-Pilot 360 2.0 安全系统可以给驾驶员提供多重保障。大家可以打开 Driver Assistance 里面的所有选项，开启像行人检测啊、车道偏移啊、汽车防撞系统等等。在 Cruise Control 里面可以把 Hands Free 功能打开，就是在自动驾驶的时候，双手不用像特斯拉那样把着方向盘呢，好酷哦！屏幕的下方大家可以看到有停车辅助的按钮，有几种停车模式可以选择。妈妈再也不怕我刮到别人的车啦。好了，我开始试驾了。我们刚刚其实已经把 One Pedal Drive 关掉了，是不是？对。耶，现在好了，现在正常的车了一样。你就喜欢溜车而已吗？对，我喜欢溜车。其实你知道我家里现在就有一台正常的油的 F150哈，这台车给我的第一个感受就是它比那台车有劲儿，起步比那台车快，这台车就是冲一下就出去了。你看，电车嘛，而且视野超好的哦，真的。而且这台车还搭载了360 camera， 对，所以也不用担心倒车会撞到什么。然后我现在开的是 normal 的 mode。就我觉得已经很大劲儿了，真的就是开着就是很舒服很轻松了已经。那我们来换下 mode 吧，换个 sport。很明显就感觉它的力度又提升了。那这个车虽然没有空气悬架，但是它有一个东西叫气包，受气包，它就可以调节悬架的软硬度，所以你开起来就可能觉得更紧凑一些。其实我觉得皮卡这个东西还挺适合做纯电的。因为你知道皮卡太沉了嘛，所以一般油的皮卡的话，它起步都会比较慢、比较软。但这台车起步特别快，让人觉得特别有 feedback 的那种感觉。所以它在2020年5月开始出售的时候，网上它12个小时就卖了2万多台，就收到2万多台订单。对，
其实一开始大家可能觉得哦，电车和皮卡车感觉结合在一起，感觉怪怪的。但是其实我觉得是完美的一个组合，就像我们俩一样，马力又比正常的油车的马力大，然后牵引力也很大。没想到电的皮卡能够这么的完美。但是它作为一台皮卡，你想想开皮卡的人平时都开皮卡做什么？就是因为它是纯电车嘛，它下面有电池板，所以你也不能特别激烈的去造它。对，不能特别激烈的越野或者是趟水啊什么的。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挺可惜的，因为这台车真的我超喜欢。这么大的一台车，它的0到60的加速都已经达到了4秒，相当的快了，相当快了，有劲儿，有劲儿，good。感觉它在往前冲，哎，是的，它推背感还挺强的。好了，换你吧。那我们就走了。这车好大呀。我其实还蛮适应它能量回收的。而且这个车你知道它重，所以它能量回收的感觉哇，一下就停下来了，就是一踩就走，一松就停这种感觉。它是个纯电车，但是可能就是大部分电车开起来感觉比较紧凑吧。所以作为一台电皮卡，我觉得它太晃悠了，我不是很喜欢。你看它那个路过一些坑坑洼洼的地啊什么的，它整个车抖得还挺厉害的。我其实觉得它这种搭配，我有点不太习惯。我就觉得电车就应该是很紧凑的。我懂你的意思。但是它就是忽忽悠悠的，让我觉得这本来就应该是那种老美肌肉油车的感觉。那咱俩是完全想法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电的皮卡是一个非常完美的搭配，因为正常的皮卡它达不到我想要的那个速度。那这个车其实它已经选配了150千瓦时的电池，那它的续航里程才能达到300，这是官网给出来的一个续航里程数。但是据车主说，根本达不到300。那这个车实际使用的续航能力，车主说差不多 Highway 180，Local 260。这台车其实它已经优化了充电速度，它会一直用快充，然后充到80%才开始减速。所以它电池已经做过优化了，但其实就算这样的话，它充满也要1个小时。如果你真的忙着做一些事情的话，你这个车你不可能一直在旁边等着它。对，我拉完货之后，我再充1个小时，我再去拉第2轮。对。它能达到什么700-800这样子，我觉得哎，那也许对皮卡而言，它可能够用了。什么时候能达到那个电池一充就歘就充好了，也许就可以了。或者拿一个太阳能板一直充着。应该不会有那个转化率。我现在想换一下 Sport Mode， 但是我对这个车比较新嘛，所以不是很 confident。然后我现在要去屏幕上找，我就觉得很麻烦，我还得停下来。对，而且因为它没有说那个快捷键在它的方向盘上，对，有点不方便。对，那我们来换一下 Sport Mode，看看有什么不一样。我其实觉得它是那个油门更敏感了一些，就是我刚刚同样轻踩的力度，我觉得现在跑得比较快。对啊，它其实挺明显的。对。F150的 Lightning 呢就试驾结束了，它的驾驶感受还是不错的，要速度有速度，要舒适有舒适。这台车呢其实就是保留了 F150的优点，同时呢也增加了一些电车相关的功能。其实它的优点还是蛮多的，但是呢它的软肋其实也很突出，就是它比较短的续航力。是。那普通版呢才240，这台车呢其实已经选配了大电池，升级到了300英里，但还是觉得里程数不太够。而且还有一个缺点就是它是一台皮卡，然后你又不能带它去特别激烈、特别燥的去越野啊，去淌水啊，去过小河啊，这种就很怕它坏，就看着很 muscular， 但其实他是一个很脆弱的人。哎，有点这种感觉。但男人不都这样吗？怎么又跟男人有关？但其实我觉得最终美国的市场的老百姓对它其实还蛮买单的。对，它一下子就被定没了，是啊，秒没。其实不是每个喜欢皮卡的人，他都是有特殊的工作的，他可能就是家庭用，然后他特别喜欢皮卡的这个舒适度。那我觉得这台车就特别适合那种人了。因为其实大家都本着一个 go big or go home 的感觉。是的，就是给我来点大的。对。那这台车呢，其实它出厂价也都8万8，加上税啊杂七杂八出来也都快10万块钱呢。虽然这台车 qualify 联邦和州的退税，你最多退个
1万来块钱吧，那你也花出去了快9万块钱买这台车。那希望我们的观众朋友呢给我们留言，觉得如果这台车花9万块钱买的话，你会不会买呢？别忘了告诉我们哦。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视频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呢，希望大家给我们评论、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。那你的支持就是我们做视频最大的动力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